你今年怎么又闲情逸致的给我过生日了？之前不是说好你过生日的时候顺带着把我的也过了吗？今年你的生日不一样了呀，你现在不只是我的老哥，还是丁丁姐的最佳男朋友。丁丁也知道我过生日啊？不知道，赶紧回家吧，还有生日惊喜呢。丁丁姐，我们回来啦。小璇，都说了是惊喜，你这一进门就喊上了，要不要我假装还不知道啊？生日快乐。谢谢。哥，看来丁丁姐还给你准备了别的礼物，赶紧打开看看。不是，这么破费干什么？哇，谢谢。可以呀。丁丁姐，是不是偷学了厨艺？这不是我做的，宁叔叔。回来了。表是宁叔叔买的，菜我只做了一个鸡翅，剩下的都是宁叔叔做的。宁叔叔是特意来给你过生日的。丁丁姐，你干嘛让他来？不是，是我自己来的。菜都做好了，你们吃饭吧。薇姐，生日快乐。谢谢。你快去拦住宁叔叔。要不留下来吃顿饭吧。勉强就算了。不勉强。哥，你是干嘛？走，留下来。今天是我生日，不想辜负了丁丁的一番心意。